大尊，你没事吧？炎阳噬体是天界最高阶的法术，看来我要去会一会这个蓬莱仙使了。大尊，切莫冲动，现如今花容灵力孱弱，贸然行事，只怕危险重重。是我的。 灵月，没事吧？姐姐，林月，姐，姐姐。<来>姐姐所有人回宿舍暂避，没有我的命令不得外出。是是。姐姐，师<姐>尊，你快看看梅三小姐。姐姐，走。姐姐。 魏灵月无碍，你扶她回去，好生休息便是。好，谢师尊。嗯，来。 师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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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醒！

走了、嗯。嗯嗯